哎，你看这里有只大蚯蚓。啥？这是泥鳅。天气太冷了，我们带它去暖和点的地方吧。好啊。大卫，你不是带它去暖和点的地方吗？是啊，你看它在我肚子里多暖和。哎呦我的妈！这田螺真香，脸换吗？还有脸吗？把猪肉给我。这么肥，大威，你又被抢走了，真香！把肾给我。真香！不出意外的话，我们以后再也不会见了。祝你。放生的鱼真香。Happy birthday！ 你们的作业真香，把爆头给我。你个傻帽，大都不要，你要小的。那盒子是空的。哎呦我的妈！都脏了，帮拿去丢了吧。新年快乐，财运滚滚。我是白天的东西真香。前面有好吃的。哎呦我的妈！钓的鱼真香。水螺换吗？老板太小气了，下次拿个大的。大法螺给吗？点赞哦。这个鲨鱼真香。老板来龙花姑娘。感觉心跳加速，感觉天翻地覆。走走走，送你的。想要快乐的手，我想要请你坐上我的夜摩托。味道不错，下次还找他。蜘蛛换吗？真香。哎，老板，又想来卖票。真香，把壳给我。真香，这个寄居蟹真香。闯闯关，哎呦我的妈！